过年一定要吃的5道家常硬菜做法，学会了给家人露一手。第一种，大家注意看，把蛏子放进开水里烫一烫，你将解锁蛏子最鲜美好吃的做法。这个做法99%的人都没见过，个个焦香酥脆，大小朋友都喜欢吃。5块1斤蛏子中先加1勺食盐和食用油，用长江水浸泡20分钟，这样能帮蛏子更好地吐出里面的泥沙。锅中水开，加姜葱、料酒去腥，水开下入蛏子，微烫2分钟至蛏子开壳后捞出，撕掉蛏子的黑膜，取出蛏子肉备用。将蛏子肉先沾1层鸡蛋液，再裹1层淀粉锁住水分，6层油温筷子放下去冒大泡时下锅炸，中小火慢炸，炸至外表金黄酥脆捞出。锅留底油下青红椒、洋葱块煸炒出香味，然后倒入蛏子，调味只需加入少许的蒜香椒盐粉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需要放了。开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椒盐蛏子焦香酥脆，你也赶紧做起来试试吧。第二种，我老婆活了40年也没想到，孩子特别喜欢吃的鲜嫩小肉排，在家做居然那么简单，蒜香浓郁，鲜嫩多汁。家里有孩子的建议收藏，我用的是这个腰梅，我们这12一斤，不知道你们那多少一斤。这块肉特别嫩，家里有老人孩子的做汤包粥都可以选它，先切成薄片，放姜、葱、生抽、蚝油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半袋这个调好味道的蒜香椒盐粉，试过很多家，还是这家的味道好，用它可以做椒盐大虾、椒盐鸡翅都非常好吃入味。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，再加入1勺食用油、1勺淀粉，继续抓匀。不知不觉我已经分享了2000多道家常菜的做法，还没得到您的小红心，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帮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，辛苦您了。锅中油热下入肉片，开小火慢煎，中途多翻几次面，煎至4面金黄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小肉排鲜嫩又好吃，你也赶快收藏做给你家孩子尝尝吧。第三种，活到80岁都不知道，把鸡蛋液倒进五花肉里搅一搅，不用油炸不用烤，做出来竟然是一道火遍大江南北的特色美食，一上桌就抢着吃。先将五花肉给它切成厚薄均匀的大片，这种五花肉我们这6块钱1斤，不知道你们那多少。放葱姜，少许白酒去腥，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大厨调配好的蒜香椒盐粉，现在9块9就有6包，还包邮到家，特别划算。先放半包，抓拌均匀，腌制15分钟，去掉料渣后倒入1个鸡蛋液，2勺红薯淀粉，再次抓拌均匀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了。锅中油热，下入五花肉，中小火慢煎，中途多翻几次面，煎成这样4面金黄，再倒入剩下的半包椒盐粉，撒上葱花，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椒盐五花肉焦香酥脆，下酒又下饭，真的太香太好吃了。不信的话您就收藏回家试试吧。第四种，大家注意看，以后孩子想吃椒盐大虾，不要再去饭店了，我教您在家做，不用油炸也个个酥脆，真的特好吃。大虾我们这卖30块1斤，你们那多少呢？大虾剪去虾头，挑出虾线，然后在刀背上开一刀，方便入味。锅中油热，倒入大虾，煎至大虾金黄酥脆，调味只需放入半包蒜香椒盐粉，开小火翻炒均匀，最后放入青红椒、洋葱丁，随便翻炒几下，炒出香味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椒盐大虾焦香酥脆，孩子们都抢着吃，还没吃过的家人们一定要安排做起来。第五种，大家注意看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鲈鱼新吃法，很多人没吃过，焦香美味，特别好吃。一条被水淹死的鲈鱼，像我这样改刀切成大大的厚片，切好的鲈鱼加1勺盐、姜葱，一定要用我家免费的自然水给它浸泡10分钟，这样不仅能去除腥味，鱼肉还更加鲜嫩。调味放半袋这个大家都说好吃的蒜香椒盐粉，吃过很多家，还是他家的味道好。现在9块9 6袋还包邮到家，平时还可以做椒盐虾、椒盐花菜，都非常好吃入味。再加入1勺淀粉和1个鸡蛋清，抓拌均匀后腌制5分钟。锅中油热，放入鲈鱼，全程开中小火慢煎，煎至6面金黄酥脆即可。这样做的鲈鱼咸香酥脆，全家人都爱吃，学会了你也收藏做起来。